蛇年开钓大吉啊！今年啊，我要探钓更多的地方，认识更多的钓友啊，然后呢，和他们一起钓更多的鱼。当然呢，也希望收获更多的快乐和经验，跟大家来分享。今天在湖边找到这样一个钓位，环境不怎么地啊，主要是钓友一定要下很多垃圾，等一下我们打扫一下。这个地方呢，最大的优点是避风。要知道今天啊，突然这个大降温啊，益阳地区的气温是-2到4度哈，这样的天气，鱼开不开口不知道，先不能把自己给冻死了啊！这就是我今天的钓位了。平底湖用太长的竿呢意义不大，因为深浅差不多啊。找到底呢，赶紧打窝，掰碎了打。新年给鱼开的第一团美食啊，2份心，1份香。哇，这个水啊，冰得透骨，给它来点好喝的哈。这可是温暖我的香甜香甜的红茶。今天鱼有福了。点3的4号强风秀啊，这个线虽然小啊，但是这么冷的天气，其实这个鱼它活动非常受限啊，哪怕钓到2斤3斤的鱼，它根本就冲不动，还是有信心拿起来的啊。漂呢是2克的吃铅，带钩条的是3目，今天很有可能会走水啊，如果走得很严重呢，我就加铅钓跑铅。竿的话呢是6米3的 K3。这么冷的天气，鱼在中间啊，相对于这种大水面，6米3真的是小短竿呐。哎，嘿嘿嘿，我没看到动作扬竿，上了今天第一条鱼啊，是个正口。哎，小青烧，给我带来了好运。没看到动作的原因很简单了，就是因为走水，我是调山钓式，然后慢慢引到1目，在这个过程当中间呢，一个小小的吃口啊，真的看不清楚。加铅钓跑铅，笨办法，但是其实啊，在这种走水的时候反而灵敏啊。哎，还飘了！哎呀，这个青烧还飘了哈，好重的口，来了一群呢。小型鱼嘛，单打独斗肯定是搞不过那些掠食性的鱼种，所以说它们都是成群结队的啊，一来就是一群呐。哦，顶这么高，好。下蹲是青烧，上顶是白条，哎呦，比我想象的快多了啊！我原以为要1个小时来一口，没想到这个鱼压根就不怕冷啊！今天肯定能够钓到鲫鱼，或者说钓到鲤鱼啊，因为今天这个来势很好，鱼来得快嘛。顶得这么高，果然是白条，哈哈，这么小的白条都顶这么高。台钓的这个线组啊，它是比较标准的，也是比较灵敏的啊。这个线组在底下打开的样子啊，灵顿状态都是一样的。那么同一个鱼种呢，它们吃饵的动作大体呢也就那几个模式，吃口力度差不多，运动的方向啊和幅度啊都差不多，所以呈现在这个漂上的动作啊，很多时候都有相似性，一看就知道是啥鱼。还是白条，大白条，心里有点忐忑了嘞。不知不觉1个多小时了，以为今天会很轻易钓到鲫鱼，没想到除了青烧就是白条，再没有其他鱼了。哎呀，这下真是了，终于来了一个有重量的，哈哈哈，终于钓到鲫鱼了，哈哈，哎呀，我们看一下时间啊，上午9点多来的嘞，3点差1分，这个鲫鱼怎么钓到的呢？所以说现在气温还是非常的低，还是3、2度，但是大家看到没有，风小了。
之前钓的鲫鱼啊，其实是这个边上的水流啊很强啊，这种流水里面可能这个鲫鱼待着它也脑袋疼了啊，待不住啊，所以不靠边。风小了，来了一条，也许还有。哎，哎嘿嘿，又来个小鲫鱼，这个有点小哦。看看这杆鲫鱼能够连着上就行啊。有大就有小，有小还有大。嘿，顶漂，果然又是白条。鲫鱼来的不多啊，连不起杆了。这家伙你看好活跃。夏天的时候呢，它们是疯狂的状态；天气这么冷呢，它们也不怕。水流平稳的时候呢，它们喜欢；水这么流呢，它们也待得住。真是一群头铁的家伙。嘿嘿嘿嘿，还好白条跑掉了，鲫鱼上来了。白条没有完全散掉，鲫鱼嘞，嘿嘿，好歹夹杂着几条在里面。像个鲫鱼吧？哎，嘿嘿嘿嘿，这个漂像是慢慢阴下去的，跟那种大点漂不同，跟那个青烧也不同。以为是个鲫鱼，那个旁皮，哦吼，够牢了，你跑不掉的。这家伙冻僵了，几乎不动。嘿嘿，更搞笑了，这临近天黑，一来一个神物，这个很难钓的嘞。金皮嫩子，它嘴巴实在是太小了，怎么吃下去的喽？你看看喽，米粒大。这窝里还有什么鲫鱼嘞？这种神物都来了，收吧。今天这么冷也就算了，关键这么大的风，其实我们早上来的时候看到好多点，想找一个啊，不是太浅，略微深一点，关键是大一点的湾子，能够避风浪、避水流，可惜没有啊。所以嘞，搞一天，看看我的收获。呵呵，新年首战有点可怜啊。好，看一堆白条。鲫鱼3个啊！哎，找不到地方，谁来都白搭。不然你看，凭我的钓技，凭我的颜值和气质，怎么只能钓3条嘞？